在现代食品加工业中，全套动物油提取设备是实现动物油脂高效、纯净提取的重要工具。这样的设备通常包括原料预处理设备、油脂提取设备、精炼设备、脱色脱臭设备以及自动控制系统等详细组成部分。自动化、智能化的加工厂设备不仅提高了生产效率，还确保了油脂的品质和安全性。河南中瑞良油机械作为行业内的佼佼者，提供一站式服务，从设备选型、设计、制造到安装调试，再到后期的维护保养，都有专业的团队进行全程跟踪服务。同时，中瑞良油机械严格把控产品质量，确保每一套设备都能达到客户的预期效果。关于全套动物油提取设备的价格，这主要取决于设备的规模、配置以及自动化程度。一般来说，小型设备价格在5至30万之间，适用于小规模的加工厂；中型设备价格在30至100万之间，适合中等规模的加工厂；而大型设备价格则超过100万，适用于大型企业和集团公司。